哦，好像是。车怎么办呀，哥？车先不理了呀，等下换轮胎的地方你给我打一下。两个人吗？一个还是两个？2打1。哦，这个男的是傻逼吧？还有一个是女警哎，是不是？哦，两个都是男的。用枪，掏枪，掏枪，掏枪。这警察打的呀？这警察好垃圾啊！